你食是离开啊就对啦。行叫袂讲紧，因我嘛行，我沿门道，我来离你，应得来加当去用。你能当人家来时，就调你来改变你的形体，懂吗？无人袂记起来，你这无印象了后，你拿回来，当人家这个改变你的形体，对你无影响，记袂出来，你是对你拿回来，无讲接受，到迄时阵我当然会接受，然后就意思就讲我不计前嫌就过来进你，今日来打牌，安那样，你今日来都看不来，我平常边际消费，平常遵照伊讲的话，看暗时啊，蹲就不见啦，看暗时啊，你到看暗时啊，消息来就对啦。了后头前出家，过来出家做和尚，伊经。有戒精进，受戒啊，受戒咧，就是我佛教的，等于受着戒律，所以讲佛教的戒律就剃头啊，这些讲啊，精进来讲做同心啊，对学法啊、修行啊、行认真啊，接下来到第二段，一日就好因缘，甲代志已经过了，惊久啊，有一天回想着老师六祖所讲的话，原来咧见啊，原来咧就讲毋管是啥物所在啊，就来到六祖的所在，就安尼就代表讲地点。然后下午咱往那个归家来，进个上境界啊，下足对上足个境界，咱就对啦，对方个境界咱行咧。老师甲伊讲，592年，我足久个2年咧，我2年足久啊咧，你来而观而行。你来在那家里那，会将会时间到这时来相做，平常咱来讲，当然平感受啦、经受啦、感恩啦、感恩非常谢多，感恩来做啊，无记过别多啊，无追求个精神，无追求个就来就对。今虽然出家考验，受考验，将人报应，将就是讲最后啊，人讲终其一生啊，用伊毕生的时间啊，伊嘛足困难去解决报应问题，依为传法无生活。以为我嘛只有学法啦、参法啦、算法啦，来度出来一生就对啦。弟子听时常看谈就是大就有那个大啦，就是讲观想啊、观，时常来看了环境，底下我就唔知影详，甲无详。伊的道理是啥物话？去回想，自己来讲去求啦，求回想你自己一个啊，业力解决，小可打解释者，我小可了解者，稍微一点点，来讲大力不算，讲大力。提出来，提出来甲经
平常刚这个算法学，老师说无穷呀，这不行呀。老师呢说，一般你做到的不行，无穷呀，无穷呀，这无穷，这容易。有穷呀，这讲哦，你一切的钱都出来就是，很决心。这要重点当然嘛，这当然就是物件，啊，不是你是上还是无上，哦，这个后面第三段里面有更加详细来讲啦。这就是我平常在讲非常琐碎爱语英文，哦，这书啊都讲这话难了，甲英文个位对较多惊啦，甲经典英文来个好大，因为这背道而驰啊。老师大家来讲，莫凡不心灵，安感归于佛经。我所传是心，我先行先言，我不心意心的心法，也把真真正正来文法，来加依归佛经所写的文法呢，你来可以来去依归的，不所讲的经的法呢，这个平常啊讲，饮水不成时常，所以讲这个确实无常。一环境来讲啊，讲无常，不成时常啊，啊，除了你来讲讲不成无常呢，先这个先把符合乃至我的心开始无常，啊，非常确实是常，就是讲哦，经典来讲啊，这种符合啊，一直到我记着我的心，这种有变的啊，这种是无常啊，会改变的物件，有啊，现在来讲是常呢，常呢，数值相应，哪个是相违背啊？甲地方内面就好啊，零学零，另外这个数学的话，专家医药，本来就医药后来讲我不健康，一定的医药，那感觉那渐行渐远就对啦。那做理论，老师刚才来讲，一环境，我先听你有真多，较重一点。我到有时也有听这个你，你讲啊有用啊，有真多，这有用的名有真多，较重一点，较过一届啊，建立感觉，听过了后我嘛有真常去求你讲啊，有替解决啊，所以讲对这关心，若做就是讲我本身嘛，我有了解就是啦，其中无一字不含英文。今日在讲的还是讲拉长时间，有一年所讲的每一字都拢合清楚，并无一字爱一个意思，无下底英文的。咱为你为迄阵到伫咧讲为你相互之间讲两说着，我再讲我若比去年有真多所讲的，拢总学着无两样。我学日小中千里千万万科中为国开心，平常讲啊，学日就是学法啊，是讲在学法啊，修行的我识量千万，识就是讲代表了解，量就是讲有限就对啦。我所了解有限啊，就是讲有限，所以讲嘛真浅啦，太多啊，味无了解太多啦，卖就讲安排啦，就讲无了解啦，对英文无了解太多，就讲学校啦，人学校个讲啊，
各位司机讲在收到钱啊，安尼就讲啊，先2000万，原费消费不开始，但原啊是原费叫输啊，做啊，啊你过来，再重新开始一摆，再来较详细一点啊，大家互合开始一个，叫你。接下来第三段，老师讲，年底后，你敢知影？为什么用迄净水什么线和付款呢？你敢知影？就我这句话啊，你敢知影？为什么来用？来拢是上的时阵不变啊，来就什么线都付款啊，而且所讲的不成就玉祥，以下就会讲毋是祥，要讲祥，咱就敢毋是个非常啊，而且要讲的不成，你家讲祥，要讲的就讲嘛毋是祥，嘛毋是非常啊，不成，要讲不成啥物物件，咱曾经听这电影较讲。不行啊，众生性啊，众生性嘛不行啊，伊的作用，心的作用啊，不成定嘛，讲咱的心就对啊，咱的心若常，咱的心是毋是常，不管是会改变啊，而且讲，你敢知影不成？你若家讲伊常的话，咱说伊毋是非常吗？你敢若讲常的话？进一步咧讲，啥物事都有关啊！你个拢袂改变啊！你就讲你不行，你本来就不来另外一份啊！种生你较政府你爱收你嘛是份啊！所以讲有这解强调就讲是非常又是常。叫做乃至强业有一人发互提手者，这连贯是经完这句话就成就常啦。到要讲经费，啥物事都付款，讲无了，就来讲，乃至一直到中间，就讲你有限制啦，就讲足久的时间啦，而且个人来讲，个人通就讲毕生就对，那是你去世人啊，你互你生几世人，你嘛无一个人，因为我同时我就互你生出来。咱过时啊，原来是心，咱的心当然心嘛就讲，道心嘛是心啊，拢是心啊。你心的话，你若对对大家思量啊、分辨啊，这个是心啊。你的心的话，若活在当下这个一念的话，莫搁进一步改变续性，莫改变你这念是你自性发出来念，莫搁用你自己的心。自己加上分别的，要讲就讲这有加上分别的色心啊，你莫去改加这分别这无这分别心无无色心的自然心就互个心就发出来啊。所以讲而且嘛，而且讲每一人包括就讲生活就改变啊，而且改变了就不想你改讲上，毋对。伊嘛是，你若讲啊，话以后毋免修行啊，你修行的是无法度改变，就袂改变啊。你本来的人心啊，伊色心啊，色心在用处，你永远无法度改变到讲用伊的真心在用处啊。接来五岁非常，正是不衰真常之德。由以上所讲的，以上个我所讲的无常。果然不衰真常之德，我咧讲的无常，就是不衰真常之德。真常有讲啊，咱大家应该拢分了解啦。真常内面就是讲是常，但是嘛是非常，这哪真常？真非常嘛是啥要讲啊？就是讲家己真足多啊，我强调啊。强调就是讲善恶先，加上个极限，就是讲前面第一个
个意思后边啦，讲吼不是讲啊金牛熊啊，而且是讲就讲吉祥呀，对不啦？因一切诸法用无常呀，因就讲，搁再讲啊，搁再讲啊，一切诸法，一切万法，假使若无常呀，若爱无该有自性，用受生死，以真相是有不变不骗之处。有一切诸法用无常者，这甲之前来讲呢，甲顶一段讲吼，不生欲常，这嘛用无常，就是讲诸法内面，若无常，咱就讲永远无常吗？要讲是假使伊若真正无常的话，哪会有佛该有自性？哪会有佛？有佛就讲每一样物件，一样物件甲一样物件，代表惊一样物件，每一样物件拢有自性，包括咱人的物件，咱人的动物啊，咱人如果讲吼万物之灵尔，咱是动物为是一物啊，所以讲有佛来包括有情有色嘛，包括迄有情有色的控制啦，有佛该有自性空啊，就是讲吼，拢缘起嘛啦，每一项拢是因缘合合的物件，有一天拢会歹啊。啊，来用生生死，甘愿去成就迄个生甲死，因为就讲伊甘愿去成就生甲死，以真相是有不骗之处。伊个真相性，伊自性本来的自性啊，哪来有无骗不骗之处，无办法的所在，不骗之处，就有偏心啊，这种要看这意思这变化是到谁啦？不过这我刚是的这个代志吼，尤其刚是这些嘛是困难啊，爱听这电影下，给开始学啊，看完了，加到这个接着啊哈，魔法上者是不说真无常，所以讲我讲的常的常，就是所讲的真无常。较拄则咧讲啊，真常真无常，其实两项意思嘛，等于拢相像。不比为万物活得皆于下条。不啦，我先好来比较以这万物活得啊，是圣人所讲的啦。至于下条，来讲常，你个来讲常。来讲无常，你个认为无常，偏以后，量子化对啦，是因为今日落去两端，所以讲来讲什么是常？因为你认为常，所以今日偏干是这常地方，所以讲来加强生活方面会讲无常，用无常在，为着咧平衡你的变态。所以讲到这常甲无常，你袂使改过去就是伫迄不变，还是永远是变不停。就是讲就像我这准备花水放伫遐加上来，伊无顶当，但是伊嘛存有迄动的时，你今仔加着来甲分好，伊嘛是小食顶当，但是小食就迄自性体，但是迄着顶当，要讲就是讲，就是心灵法，要讲就是讲迄个心，咱的自性受着境，你家左右会顶当，你的水境顶当，迄是心灵法是心。但是你知影心灵法的时，你个有啥讲？你
了解还是有限啦，他买个高手签的是觉得的啊。知易行言，以小见小哦，拄则讲诶，我以前就是讲嘛，相当专家的啦吼，个人拢有小见无小嘛，甲你讲小，你就伫遐计较，伫遐强调讲，伊个不是小啊，是无小啊，伊拢是就是对开内面，另外。我当地的也经历过，用心拍倒，用心拍倒就讲吼，用心的互相作用啊，产生发毫。我是为了解，应该是讲先打话，应该是较小安尼啦。公务列官了义到中，所以讲以上安尼，所以讲列官兵的了义到。讲伊的思想到内面，那要挂你，要甲伊挂你这边嘅，莫两边。而显说真常、真多、真恶、真正。而明显的来讲，真常，大家拢加长乐拢加真啊，这真就讲你上内面包括就是无常，该强调讲吼，真嘛是常嘛是非常，啊你，所以讲你这常加上是真乐嘛，绝对咯，就是讲不是苦乐的乐啦，强调是讲超越于这个苦乐的乐啦，还叫做真乐，还用加上是真啊。真我道理来面来讲的啦，什么是真我，什么是假我，真我就有影响的啦。但是，伫这真我来你看来就，嘛毋是你完全在讲你的心嘛，或包括你的心，不为一体的。真境也是强调绝对的境啊。唔是讲哦，咱也对咱个讲话嘛静，静刚大二大静，即静超越一体，动静的静，即静代表我无起心不动念，即静，但行当一块静，行去大步了，所以讲来加真静，现在咱嘛真善先个先来，真善，真多物件，拢会叫大家自善啦。过来有时啊，讲钱啊，咱就要强调其实，伊有搁较深一层的意思的。接着逆境一言为利，你现在啊，依照依照我所讲的啦。依照拄则所讲的安怎回忆，就是讲无了解伊的真正意义、真正意思就对。以断灭无常去确定思想，以断灭空啊，断灭的无常，一直确定思想。以彻解不机关命最后理言。以彻解，无解啊，无了解啊，无了解不所讲的话，不所讲的话，原命原本家最原命最究竟的微妙啊，伊所讲的话最微妙的，你拢无去甲了解，你去甲无解，众难千遍，又在你啦。你啊，到迄看1000遍啊，甚至10000遍啊，任何所有嘛是无路用啊，袂采对你无效果啦，会对你无益处就对啦。所以讲强调就讲爱用无，虽然你对字的意思你嘛免看，但是你爱看有需要，但是你袂使死在。
甲体会的问题。咱看清楚大体后果。影响自然大无，影响自然间有所看，有了有感冒着说句话，讲一句诗句讲回首无伤心。我因为报收着这英雄，心要到英雄，我收着执着伫这英雄，不算有伤心。我在讲收伊是有伤心，毋知不比伊方便吗？毋知伊只是一个方便的到伊一个上用的作用，只是方便，就要破你艺术的一个方便法语。有春地实法，有春地实弄是啥？入是入，有春地是入。有啊，改讲这是过来就对啦，春地那个要是生水啦，生到过来个啦，挑叶，挑把水啊，改讲这是金啊那个，生到过来个那个，讲伊是唔知，迄假，我因不是讲我因无用心啊。伊平常心我无作用心，不成伊现前，不成伊现前自然就会显伫我面头前就是讲了解已经要袂过这条呀，自然就是自然的道自然的佛为师相受苦，若是老师安尼想教我也讲着，我嘛也都唔知影。若要老师你安尼教我到现在我嘛也唔知影，也不知所以然。这无所谓，若有些我讲较深的就是嘛是得无所得，迄三无所得。这意思应该蛮深，有个较深的，只是互无去了解着。老师话年经铁呀，以言易铁，你现在你今仔日你现在已经明白啦。以言易铁适合，改名做地铁，你以后连改名做地铁，列车地铁影响感谢各位师姐结束，谢谢。真是别，不要这样冤冤相报。哎呦，真是冤冤相报，我是冤枉。成全了。浅显稍浅显的攻略表，是啦，那里头那我就对，两位嘉宾，各位收听，各位前辈，大家晚安。
文吼，当然请赵先生吼有甲咱讲过，对头前这一段已经有甲咱做一个解说，所以也非常的咱对本文的这个内容来源呢，拢非常的清楚。那么我们就直接来看过，那么如果我对本文内底较有印象的呢，较有心得的，我就找咱最前面来分享。经济前刚才人本姓丁名天秋，小职业自东北文化，自种入水牛比我而道路情体爱情，是北中门人，自以秀书为第六祖，以记祖师传以为天下人，乃自英秋大志书，书清风有比遗书。即经十六以做干，是夜幕影响入祖先，将有家爱书所见收集，影响规定做假衫，心无所损之外，正言不暇，写名不简，只如秘经，不负秘命，平常名号有意风骚，又爱规个。即款出家，书随意经言逆请笔，恐怖将关台里立刻他日也填起来，我都接受，平常经济消润，后头前出家不改精进。以及历史记，那么在这第一段呢，当然咱有当了解到伊个内容啦，吼，就是讲。本有南北意思啦，那么互相的道理呢，伊的道师道呢，医生呢，伫咱玉作为大师甲咱西秀大师呢，来讲伊拢无有所分别，而且咱伫前一段呢，咱了解讲，咱西秀大师伊是一个非常有度量的一个一个教授师，哦，因为叫伊的道理呢，伊的文道呢来玉作为。清华，所以讲咱会当了解到讲，其实人后变成的大师呢，伊是无分别吼，只是呢，就亲像咱这吼众生吼，才有所分别。那么呢，因道路有所分别了呢，就请这个平秋吼，这个杨林秋来来启示这个咱玉作为大师。那么玉作为大师，伊有神通，因为伊是一个继承之人吼，有神通，会当有利益。所以讲，咱学佛的人呢，伊是真正学佛的诚心来讲，修有善愿的天地上智，有时啊，我感觉讲，互我就是有神通感觉，所以有时啊，互我咱有这个感受啦，不是讲互我有迄个非常见成才有成，只是讲真正咱讲吼，有时啊咧讲话做袂哦，所以讲咱袂使互来讲一定是爱善言善意。那么呢，咱有作为大师，伊有神通了，咱知影了解讲有英雄的，这个英雄会来个气散，所以就至今始终呢，十年来特别的优秀的这个前辈吼，咱迄个亚青的时阵呢，这因相特别做秀的时阵，咧家己加害的时阵呢，咱有作为大师非常的自然，无一小可的惊尔就对啦吼。所以呢，伊就呢，甲我们讲所见就起来，就讲甲我们什么等等呢，实在伊看伊咧挂是咧对，但是英雄为了杀出的伊的刀剑呢，拢无输害着咱玉作为大师。所以咱玉作为大师，伊就甲讲，正言不暇，邪言不简，只如秘经，不负秘命。那么你这一句呢，我当时讲。其实这也是我当时啊，我也是看到咱的
业环境，未晓上有上义，去互相慈悲列为解说。那么呢，这一段呢，就是讲经过一段时间了，有一日，咱这个刘明昌先生的刘明昌呢，伊已经就是咧修行啦。那么唯一咱就做明大师甲伊讲的话，就是讲伊如果人要来参拜着伊、参见着伊呢，伊就要来接受、要受做道理，所以就为真远的所在呢来礼拜着咱就做明大师。那么就做明大师看到伊来呢，会使讲非常的欢喜吼，伊甲讲我已经思念你真久啊，为什么你甲这个班呢，到现在才来看？那么咱这个刘明昌的，这个明昌伊就讲过去呢，允许着和尚的社会呢，因虽然出家苦修，修苦行，会使讲将人报答，就是讲这世人呢，会使讲无法度人报答着你的问题，以为传法度生活。那么而且呢，互我伫咱的讲义内底呢，互我看呢，伊的解说就是讲，唯有今后呢，互我会当真正的道学，弘传着咱的佛法，制度众生，来报答着咱玉祖慧能大师的大恩大德。唯有就是保佑兄弟姊妹，甲真正咱来报答着咱玉祖慧能大师呢，过去对伊的有力，对伊的报答有力呢。唯有着佛法兄弟姊妹才会当报答，所以呢，就讲伊时常，再来讲，伊时常看到呢，这个业环境，但是呢，伊对这个上甲无上的真义呢，的真实义呢，伊会当了解，伊去求着咱玉祖慧能大师会当慈悲替伊来解说。那么，再来咱玉祖慧能大师呢，伊就真正来做一个解说，伊讲。此外，无上者即不成也，有上者即一切邪恶诸法分别心也。或和尚我说大于经文，此外我传不实言，安假于经佛经。或经传不实是上，和尚出言无上，邪恶诸法乃至佛体心，皆是无上。和尚出言是上，此经尚为联合人专家义行。莫来到一段呢，咱叫做慧能大师，伊就甲讲，所言无上呢，就是佛性，所言有上呢，就是善恶，一切善恶诸法呢，会分别心假示，那么明朝伊就讲嘛，伊讲伊话安尼大师你讲的。违背了佛经所说的，违背了佛经所说。那么，因为呢，了佛经所说的呢，咱叫做慧能大师讲，无上者即佛性，有上者是一切的邪恶诸法分别心。但是伫了佛经来讲，就是讲佛性是上，一切邪恶诸法分别心是无上。所以呢，在这呢，咱这经上听了咱就做慧能大师的解说了后呢，伊就讲。违背了佛经所说的说法，那么咱就做慧能大师伊个讲，伊讲我是传佛不承认，就是咱马克会我不传不配是属于本心，所以传咱就做慧能大师所传授的是一心一心应心的律法，伊简单的讲，简单的出来，我们来解的人，哪做出违背佛经上所讲的道理呢？所以呢，这个明朝伊就搁甲讲，伊讲了佛经上呢，明明讲有性是平常是上，但大师伊偏偏讲是无上。了佛经伊搁讲邪恶诸法，一切分别心呢，甚至菩提心，皆是无上。可是大师伊就是讲是上，这就是偏。也呢违背了佛经的说法，所以听老师的讲法了后呢，咱明朝伊讲，佛学的师长增加了真济疑问甲地点，联合人的专家义行，所以呢，搁再就咱叫做慧能大师伊就讲，此话你了佛经无相
上规律开始。那么而且咧，有做为大师就来讲，因为咱前一段从大烟品内底，咱有学着咱这就学着咧，迄个无尽状的一个1Q无尽状的，伊嘛有读这个手持咱着做为大师了环境的定义。那么咱着做为大师就来做过解说，伊就讲伊甲这个无尽状，这个1Q的解说，甲今日为咱这个用这个邮箱的所解说的定义呢，无计算，少无计算。这个字典呢，讲来讲，可以就是呢，人讲互咱呢变成切人一个脑顿就是呢，像互法共款变成切一个脑顿，对于呢，咱就做为来说支持伊呢，拢会当真正的启蒙，所以呢，伊个请呢，咱就做为大师呢委屈，搁再来做一个开始，所以搁再来咱就做为大师的讲，此外，另以有些着上提出心理邪恶主观，乃至用业有意义反驳的心者，故无说无常，正是不说真相之道。那么咱来做一段，因为即摆做过来就愈复杂啦互咱来记录，记录段来做一个解释。那么就做为大师讲，你敢知影？假设咱有神啊，有常，若是常，那么每一个人拢有神，嘛早就是有啦，不然像咱在什么生活恶法、阴命分别，甚至呢，经历了真济业，就是讲经历真济业的时间，讲名嘛无一个会当帮助菩提心，会当入智呢，入智来修行的。所以讲，如果若说公平方面来讲呢，佛法就是无常，就每一个人呢都无爱法法。因为这个咱是上讲讲，看嘛多了地成分，所以讲伊就讲，伊就讲伊当讲无常，就是咧咱，伊讲无常就是有早所说讲的真相之道。如果讲若是无常的话啦但是呢，咱拢捌听过，就是这种平常看嘛多了地成分，就是讲，如果若对一个歹人来讲，咱的国家，咱的佛法，如果若是无常的，就无人要学法了，对啦所以讲呢，伊伫遮伊就来做安尼解说。那么咱就做明大师，伊就讲伊所讲无常的是不所讲的真相之道那么就来讲，伊有一切诸法有无常者，皆无本该有自性，永是有生死，而真相现有不变之处，故无说常者，是不说真无常，不比为凡夫外道一写常，注意成人以上皆无常，强行不得。故意一环了义道用化义点点，而显出真相之道之我之情，历经语言会议以大约无常，亦确定思想，而彻代不知弯了最后语言，将当前面有何所应？那么而且呢，咱就做为大师伊就讲大师呢，认为一切诸法拢是无常，那么任何的物件、任何的物，不管是强物一物呢，拢有自性。那么自性咱会当了解是不受生死的，伊是无生灭的，但咱要讲伊是无常，毕竟就是爱接受生死，伊就是矛盾嘛，岂不是矛盾的吗？所以讲呢，而且伊就来做一个解说。那么再来就讲，而且所有真相发生，伊毋是成了，就是讲无同的袂到光光啊，就是像咱人我来做，而且是成果讲就是真相发生伊就无不同边，不圆满的不圆满之处，所以讲一切显露诸法都是无常，实际上伊所指的是自性，伊的自性伊是不生不死的伊就是咧，其实咧就是咱原因咧，咱一切咱的原因咧，拢是一切因分别心咧而讲有常，所以
不一样，伊是伫生的过程当中，才有影来讲啥，你到以后，生多事，或是讲后讲多事，多事，生如果讲好事，我摸了，我那边性命都不好大，两足反足标准。已经在新的过程当中有对有气，多人有对爱，多感光，多感光。我们这做到金刚讲一样，金刚讲一样，这是一个我时代。但是另外一个一来就是桑拿达，夜桑拿达，我要上这个事情，夜桑拿，也是必然的对了，必然跟古人的方法，知道我今天还对知道桑拿，当然对，桑拿。这个那个一扎的，沙拉加吃了三个，但是第三个那个一种文化的一点是到一个人讲，那个的，所以很讲应该。营销